前面发现一个大恐龙，原来是迷你特工队的驯龙战甲啊，好大一个，嘴巴和前爪都能动的，还装备了炮弹武器。现在将恐龙变形一下吧。变形完成，这特工战士福勒太酷了，而且它还有声光效果呢。启动开关。超级恐龙，超级无敌，迷你特工队。我是迷你特工队的福勒。按下胸前按钮可以切换音效。守护地球是我们的承诺。我们是正义的英雄。抬起右臂能发出多种打斗的音效。旋龙钢甲拳。好了，开始攻击。移动机甲也能触发音效，这太神奇了吧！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观看，拜拜。